Hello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哼哼，我们起来了。其实早就起来了，只不过是一直在床上躺着，啥也没干。一会儿再跟你们说啥也没干的原因。今天这个天气啊，还是阴雨天。难道大理进入雨季了？哎，他今天给我套了一个洗衣机的那个罩子。今天没有那个干啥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在这等着，他这个把这个送过来了，宽带啊，路由器，一会儿过来装，给这里装上宽带，这样的话我就有无线网用了。那这个小院子，诶，他给我这罩了个罩子，他把那个啥拿走了。他把我给仙儿挡的那个塑料泡沫放哪去了？不会扔了吧？啊，今天这边还是穿短袖有点冷的，我看他也没有扔到楼下，扔到楼下我们得捡回来。你给我往哪跑？谁让你自己跑的？没有啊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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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掉头了啊！小心点啊，你别冲下去了。看你的脚，一会儿你又踩房子里，我又得拖地。本来啊，我们是中午想去吃一下他们那个小区的这个餐厅的饭的，但是他让我在这等着装，还装这个路由器，一直没有过来，到现在。是不是可能要吃完中午饭过来呀？哎呀，不关门还是有点冷的。回头我们搞个烤火炉，放在院子里。所以我只能点外卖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洗漱，先把床一铺。好了，早上起来这种一铺还比较省事儿。我晚上得把我车上的那个被子再拿过来一个，拿过来一个，晚上睡觉我就不用开空调。我昨天这空调开一夜，有点干，因为这两天这边有点干燥。虽然外面潮湿，房间开空调一夜比较干燥。洗漱洗漱。哎，我们这个热水器是不是没有开呀？哦，没有热水，忘记了。昨天到这累了，我都早早都睡了，早上8点我就起来了。啊，加热先烧点热水吧，烧完热水我们再洗。睡得早，起得也早，今天早上8点钟我就醒了。昨天晚上是几点？9点吗？10点我就睡了。早早剪视频就可以早早睡觉。这边天气连阴好几天了，这样的话温度一下降下来了。刚好看不到我的车，这车就在那儿，这房子角角挡着了。楼下也有人住，楼下好像住了个小姐姐。哎，我们家狗呢？我们家狗呢？嗯，我们家狗呢？嘿，你在这干啥呢？还摇个尾巴？一看你就不干好事儿，脑子有想法，是不是想偷吃东西啊？你的狗粮也不吃。来，给你个肉干吧。来，吃饭喽！来，快来吃饭了啊！咱俩要把小日子过起来。来来来来来，哎，要喝？你要不要？你要不要？还是忍不住是吧？干啥？我又不揍你！来来来来。来给个鸭肉干吃，嘿，我抢，你看他眼神儿，
像那狗的眼神儿，我强，我强，我强。我们点了一个饭，点了一个辣椒炒鸡蛋，一会儿把那个辣椒挑出来一点，把这个菜在这个小锅里一炒，这样的话我们就有两个菜。我们把这个昨天剩的这个牛肉给它倒在这里面，因为我们所有的东西啊到现在还没有那个弄全，看这还有很多这个猪头肉，这个一炒的话它就会有油，开火把它扒开，不然它凉的话这个东西它都浸在一块儿就没法吃。牛肉还行，猪肉的话就有点那个啥。然后一般炒鸡蛋的话它会有油，我们可以给它把鸡蛋的油倒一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辣椒炒鸡蛋里面的这个小米椒啊，哇，这一家给的全是鸡蛋，好实在。给辣椒挑一挑，在里面放一点。好了，准备开饭。这个是一个汤，紫菜汤，因为这边离古城有点距离，你点的不够的话，他不给配送。你像在古城内的话，你点一个炒饭，他就给送。所以我最后没有办法，我补了一个雪碧，才够配送额度。然后这个是辣椒炒鸡蛋，这个我们看不错吧？把辣椒挑出来，然后牛肉跟猪耳朵他们炒在一起。哎呀，太丰盛了，先喝口汤。我是比较喜欢喝这个紫菜蛋花汤。好了，我们这会儿吃完饭，吃完饭以后，我把我车上的一些东西，喝茶的呀，喝咖啡的，全部搬到这儿，搬上来。今天早上没洗头啊，头发有点乱。开始慢慢的，把整个车厢里面的东西都挪上来，因为要在这生活一个月嘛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空车去溜达。然后在这把东西都丢在这儿算了，停车也很方便，就在这门口，上面就是我住的地方，我们搬东西也比较方便，把这些都搬上去。咦，最近可以在院子里用这个小火炉弄点炭煮茶喝，我还说买一个炉子呢，都不用买了，我这都有了，用它就行。他也拿上去。哎呀，累死了，搬了这么多东西。你说，我前两天在丽江那里收拾它干啥？才收拾完，那又给搬上来了，累得要命啊！一会儿还得把这些东西往里面搬，一样一样的给它归位。今天一天都是在搬家，你看他多幸福，在这溜溜达达，在那溜溜达达的，人活得不如狗，是不是？人活得不如狗？啊，你干啥呢？溜溜达达的。到处溜达。好了，我这个东西刚搬过来，他们那个电信的工人过来把我 WiFi 装好了，进内盒，电视，新装了一个路由器，这样的话我的房间就有网络了。我们现在开始收拾那个，刚才他们在这站着，没办法收拾，休息了一会儿。还对，还有个秤。这个没事，可以自己称个体重，开始在这边锻炼身体是吧？减减肥是吧？是吧，小仙儿？我本来是买那个车载香水的，买错了，这是个香薰，香薰刚好可以拿到这个房间里用，车上用不了。
我们把这个被子拆了，这个被子应该比他这个地方的被子盖着舒服，他这个被子有点太薄太轻了，我盖被子喜欢盖重一点的。这个房间啊，唯一的缺陷就是这个灶台太小。其实他们有其他户型的，灶台会大一点。如果是来这边租房子，我看今天挺多人问的，可以选择其他房间。这是刚送来两个新垃圾桶，啥都是给买新的。这个是我带的调料，但是我这个调料啊都没用过。看菜籽油，我们有油了。这是天府真井盐，还有十三香，这个是黑豆酱油。原来我车上用的都是买的这种小瓶的，但是这次出来一直都没有做过饭。花椒粉、白胡椒粉，够我们简单的做做饭是够了。这里还有没东西没？没了。给它找个地方一会儿放起来。我们要把我们这些衣服全部装到衣柜里去，因为最近都是在这边，就给它装起来就行了。嘿，这么多衣服，哎，一晃看，衣服就摆满了。我出来拿了，衣服还是不多不少的。这个有长的，然后羽绒服、冲锋衣，薄的，还有小的没无袖的这种坎肩。好了，其实还有好多衣服，那个些衣服就不摆上去了。茶具，咖啡豆，可以泡咖啡喝的。感觉啊，还是柜子少了，不够。房地产，菜刀，哦，他这里还缺一个切菜的板儿，回头让他送过来一个切菜的板儿。这个我们是买的，本来是说如果我们要去高原的话啊，就是生个小火炉子呀，玩儿去的，取暖的。结果我们来这儿，不过来这儿也用得着。我们明天去买个那种煮茶的壶，我们可以煮点红枣啊、冰糖啊、茶叶啊。最近天冷了嘛，比较适合那种。这是一个点火器，就直接把那个木炭啊一下就烧着了。看，这个点火器要比那种喷枪那个更好用。这个不光能点火，还能烧猪毛，还有延长杆儿、气头。好了，就这样，点着喷，试一下。
好吓人。好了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好吓人。